好，我们来看第一题。第一题的话，他问说，请问哪一个天体可以自己发光，不需要借助反射阳光，也可以让人看见？来，首先第一个是什么？北极星。北极星就是一种恒星。OK，中文我们叫做恒星，英文我们叫做 star。OK，所以恒星是会自己发光的。OK，所以答案就是什么？答案就是 A 了，它不需要借助别人，它自己就能发光了。OK，这个恒星又叫做 star，我写在上面了，star。老师，我可以装水吗？去，快去快回。好，再来月球。月球的话就是在分类了。OK，虽然它名字叫 moon，可是在分类上它是卫星。卫星是绕着行星转的。OK，卫星是绕着行星啊，像月球就是一种卫星。卫星绕着它的行星是谁？它的行星就是我们的地球。OK，就是英文叫做 satellite。OK，写一下，我知道你们在课本上都写过了，可是多写一次你就印象比较深刻。再来，彗星，彗星就是彗星。OK，彗星的英文叫做 comet。OK，再写一遍，让你自己印象深刻。再来，火星它是一种行星，它跟地球一样，都是一种行星。好，就是 planet，所以它这里面只有恒星，就是 star 会自己发光，其他的都不会。好，这是第一题。再来第二题，我们来看哦。第二题的话，请你，他说下图为地球所在的宇宙层级，OK，以下哪一个是正确的？我们来看哦。我们先看地球的属于什么？我们刚刚说了行星 planet，OK，行星。所以丙应该要是行星，再来乙嘞，乙就是我们刚刚说的恒星 star。好，这个没有问题的嘛。卫星就是什么？比如说像地球的卫星，丁我应该写什么？月球。对，因为以地球为主角来看的话，它的卫星就是月球。地球所在的星系叫做太阳系，那个什么，太阳所在的就叫做什么？银河系，所以这个应该是银河系。银河系，银河系，我没有说过啊，叫做 Milky Way。诶，银河系，所以哪一个才是？还要找正确的，对不对？所以甲是太阳系，错，对对。乙是恒星，对，对，乙就是恒星。丙是错，丙错。丁是错，OK，丁应该是月球，所以答案是 B。好，再来往下看第三题。他说，下列类地行星跟类木行星的比较，OK，哪一个是正确的？还记得类地行星跟类木行星吗？OK，我把图片在哪里？图片我拿出来给你们看。图片在这里。好。再写一次吧，OK，类地行星、类木行星，因为这一种它就是简单来讲哈，这种英文你会很少用到，OK，很少用到。可是万一真的考试，比如说你去别的地方，他突然考你的时候，你就要知道嘛。所以类地行星什么怎么念？Terrestrial，OK，planet，这是类地。类木比较简单，好像人名诶，Jovian。对，好像一个人的名字感觉。对，类地行星、类木行星。好，我们要知道类地行星就是类似地球的行星，都是怎样？密度大，再来体积小、质量小，距离太阳怎么样？较近。来，所以我们来看哈、哦、A 选项，跟太阳距离，类地行星通常比较近，所以把远改成近。类木行星就是怎样？比较远，把它改成远。OK，自己改一下。在密度没有错，类地行星密度比较大，类木比较小，所以答案 B 就是正确的。再来主要成分改一下，改成什么？岩石。所以类地行星是岩石为主，在类木行星就是兑换嘛，气体。对，气体。来自己改哈、哦。再来体积来想，较小，这个比较大，所以答案是 B。这很简单，好，再来，我们接着往下看。
第四题，他说水星是距离太阳最近的行星，但它表面的温度却不如金星高，那这是为什么嘞？OK，为什么金星高？为什么金星的温度比较高？我们要知道，因为金星怎样？金星的大气层就是 CO2，那 CO2 是一种温室气体，所以它的大气层都是 OK，CO2，所以答案是什么？C，OK，水星大气极稀薄，就是很少很定，OK，很薄。然后呢，稀薄就是很定的意思，就是它大气层很薄薄一层而已。然后可是金星却很厚，它这一层都是什么？而且都是二氧化碳，所以答案 C。OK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OK 哦，接着往下咯，来不及，你可以讲。OK，如果你没有讲，就自己回去看影片咯，到时候。哎，在第五题哦，他说已经知道织女星到地球约26光年，来。我们来讲一下什么是光年哦。光年叫 light year，有没有看过、听过这两个字 light year？比如说，你看那个 Toy Story Buzz Lightyear，OK，、okay, 有没有听过？OK，light、okay, year 就是光年，light year 它是讲的是什么？它讲的是距离，什么距离呢？就是光一年所走的距离，我们叫做光年。OK，光的速度很快嘛，OK，3×10^8 meter per second。OK，用光速走一年可以走多远？我们就叫做光年。所以来，光年是距离哦。OK，光年是一种距离，请你这边写一下，你可以写 distance。OK，光年指的是距离。OK，所以织女星到地球的距离26个光年。OK，好。下列哪一个说法是错正确的？OK，首先他跟你说什么？织女星只有26岁。看就知道错哦，你再怎么样都要加多一个亿，OK，加多一个 billion 才有可能有机会对，OK。再来，织女星传光至地球的速率大概约是太阳的26倍啊？你怎么知道？OK，不是哈、哦，应该是说你自己想哦。我这边写好了，织女星，你们知道织女星吗？没有听过哦，是我上网找一下。织女星，英文叫做什么？我也不知道哎。哦，叫 Vega，它的英文叫做 Vega，织女一。我是没有听过啦，那你们应该也没有听过。OK，whatever，反正是这样哈，我就画图哈。OK，织女星，假设织女星在这里，假设这是 Vega。OK，假设地球在这里，地球到这里，好，光从织女星跑跑跑跑跑，因为织女星就是一种 star，它的光从织女星跑到地球需要多少年呢？如果用它用光的速度嘛，需要26年。啊，你们知不知道太阳上的光到地球多久？我上课有讲吧？有人还记得吗？太阳光到地球，从太阳跑跑跑跑到地球，要需要多长的时间？我要问汉森知道吗？不知道。不知道，我上课有讲吧？艾琳知道吗？不知道。忘记了，金红知道吗？我不知道是。不知道，春梅知道吗？忘了。忘了，来，太阳到地球的时间大概多少分？到多久嘞？8分钟而已。OK，8分钟左右啦。OK，8分钟左右，我忘记好像8分钟多一点点。OK，我忘记多少了。所以差别看出差别哈。OK，光从太阳跑到地球8分钟就对了。可是从织女星到地球嘞，你要26年哦。OK，意思就是说，你从出生开始的时候，你一出生，如果有一个刚好有一个光从织女星那边发出来，它到现在都还没有到地球哦。OK，你要26岁它才到地球哦。
懂我意思吗？ OK， 所以就这么远，所以答案应该是什么？所以怎么可能是26倍？错，而且光的速度，你自己想哦，织女星，这句话也 很有问题，他说织女星传光至地球的速率是太阳的26倍，请问太阳上的光跟织女星上的光有没有差别？同样都是光啊，他们速度都一样快，只不过织女星比较远，所以约是太阳的22倍，请你打叉叉。 No， 一样，改一下这句话，很问题很大。他说织女星的光速度比较快， OK， 速度多快呢？是太阳的26倍，错。 OK， 光的速度都一样， 不论是哪一颗星星发出的光速度都一样。 好，所以这个错。再来 C， 地球观测到织女星的星光约是26年前的景象，没错。 OK， 答案就是 C。 OK， 答案就是 C。 好，织女星必定在银河系之外。 OK， 不知道，我也不知道织女星是不是在银河系之外，那看起来 C 都对了，所以没有错，它是在之内。改一下。 OK， 那你今天就学到了，它是在里面不是在外面。 OK， 银河系就很大。好， OK， 你看明明一题我们可以讲很久。再来第六题，我们来接着往下看。第六题他说关于太阳系的叙述哪一个是正确的。 OK， 首先他可以说金星属于太阳系中少数能自行发光，大错特错，它是行星怎么会发光呢？ A 肯定错了。 OK， 不用看了。再来 B， 他说太阳只不过是宇宙中数百亿个星系之一，对，没有错，它是其中之一。 OK， 再来太阳系中只有地球有卫星，错。 OK， 那个什么，很多很多行星都有卫星，可是只是我们没有去介绍而已。 OK， 甚至有些行星上面的卫星就是它的月亮比我们还多。 OK， 我们只有一个。 OK， 再来 D， 太阳系成员中的成员中有彗星，我感觉这一题也对，我看一下答案哦，为什么两个都对？我看一下第几题，第六题，太阳系只不过是一座 B， 哦 ，OK OK， 星系哈。我搞错了啦。 OK， 星系指的是 galaxy。 OK， galaxy 太阳不是星系。 OK， 太阳系不是星系，太阳系只是 solar system， 它不算 galaxy， 所以 B 错了。 OK， B 错，所以答案是 D。 OK， 答案应该是 D。 OK， 星系指的是 galaxy， galaxy 指的是像什么 Milky Way， 就是我们现在在的银河系，这种才叫星系，所以太阳不算。 OK， 太阳不算。好，再来接着往下看，下列何者不是地球能拥有生命条件之一？ OK， 来，首先他说不是嘛，第一个距离太阳远近适中，没错，太靠近又太热，太远又太冷，所以不行，所以刚刚好，地球刚刚好。再来，拥有大量的液态水，对哦。 OK， 因为你要知道哦，水很重要，它除了是我们可以喝水之外，绝大多数的化学反应都会在 OK， 很多的化学，将近 80-90% 的化学反应都是在水中发生的，所以简单来讲，你没有化学反应就不会有生物出现，所以答案这个也是对的。再来，既有 大气层保护啊，没错啊，我上课讲过，那它会保护宇宙一些比较破坏性比较强的一些射线，比如说像 X-ray、Gamma ray 的照射啊，不然如果没有大气层，我们很快就会得皮肤炎，然后皮肤癌，然后就会死掉 ，cancer。好，再来 D， 绕行地球太阳公转 ，OK， 这个不是绝对的条件啦 ，OK， 所以答案应该是什么？答案是 D， 因为它要找不是的 ，OK， 不是的 ，OK， 所以七之一讲完了。好，
再来，我接着直接讲完了 ，OK， 讲完我们就差不多，最后再讲一些事情就可以下课了。好，七之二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七之二他说，哪一些现象是跟地球自转有直接关系的？首先，地球自转，我们说过跟什么有关系？两个字，昼夜 ，OK， 两个字就是它跟昼夜有关，所以哪一个是有跟昼夜有关？哎，乙 ，OK， 这个是对的，乙。再来，太阳东升西落，对吧？对呀、啊。OK， 那请问月相变化是不是？月相变化不是 ，OK， 月相变化是因为月球绕着地球转。OK， 月球绕着地球公转才会产生月相变化，所以答案是什么？答案是 B。OK， 答案是 B。OK， 月相变化是，你这边可以补充哦，因为什么？因为，哎，你们知道这三个点是因为的意思哈、哦，所以是反过来哈、哦，对吧？这个你们什么时候知道的？因为我现在跟八年级的讲，八年级的不知道哎。他们不知道这三个点是因为所以的意思，你们是也是从八年级才开始学的吗？春梅，春梅，你们什么时候知道这个是因为？七年级还是六年级？春梅不理我。四年级，汉森写四年级，所以 Mr. Dean 四年级就教你们。真的 哦真的，一定要认真 ，seriously。Mr. Dean 四年级就教你们这个是因为所以哦，那你们要谢谢 Mr. Dean，OK，、okay, 这个是因为所以 ，OK， 因为月亮 ，OK， 绕地球哦，懒惰 ，OK， 公转，所以才会造成月相变化，所以。对，因为月亮绕地球公转。好，再来，这样可以吗？你可以自己写一下，等你们一下下，一分钟，不要三十秒就好了。好，再来，我们接着看第九题哦。他说，当太阳直射北回归线，北回归线是哪里呢？北回归线就是北纬 23.5 度。OK， 我就画在底下哈，这是地球歪歪的。OK， 这是赤道。OK， 这是赤道。OK， 北纬 23.5 度，大概我画虚线，大概是在这里。对，大概北纬 23.5 度，大概在，所以意思说太阳直接照射在这里的时候，这是太阳。给太阳直射，所以直射的时候会讲北半球夏天嘛。OK， 下列叙述哪一个正确？北极地区永昼，对。OK， 台湾地区昼夜等长，就是什么是昼夜等长？就是白天跟黑夜一样长啦。OK， 不是啊，那夏天它怎么会一样长呢？对不对？再来，南半球此时是夏季，错，改一下，北半球此时是夏季，或者你改成南半球此时是什么冬季？对，这个也错。OK， 再来，南半球地区昼长夜短，错，一样是北半球地区。所以只有什么对？只有 A 对。OK 吗？就是这样，很简单的题目。好 ，OK 哈，所以这是第八题、第九题。接着往下咯，第十题，他说位于北回归线上的嘉义，有没有看到？我刚才有讲到嘛，嘉义 ，OK， 就是一个地方，刚好就是台湾的某个地方，刚好就在 23.5 度上。他说在嘉义一年之中，春分、夏至、秋分、冬至这四天的正午，什么是正午？就是12点的时候。中午十二点，中午十二点的时候怎么样？站在相同的地方去观察太阳的阳角。什么是阳角？就是你的头往上看就叫做阳角，这样懂我意思吗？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去看，
如果今天这个是地板上，这是你 ，OK， 你站在地板上，你原本你的眼睛，这是你的眼睛，眼睛，我用不同颜色好了，用黑色。哎，这是你眼睛，原本你的眼睛直直看 ，OK， 这样就是讲零度，直直往前看，这样就是零度 ，OK， 往上看，如果你抬头往上看啊，这个就是它的，这个就是我们说的仰角，哎，就是我仰角。来，我们要先知道下至一定是最高，下至的时候它会在你的头顶，所以下至的时候会是90度，这样可以吗？冬至一定最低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时候太阳斜斜的照在北纬上，所以冬天就比较冷了，所以这边一定是最低。多少度呢我也不知道，反正它就是最低， OK， 最低，所以它的仰角一定是最低啦。那我们就知道春分跟秋分一样高， OK， 这两个一样高，可是它会 比什么？比冬至来的高，所以应该怎么写？那你就很明显嘛，夏至大于秋分，哎，大于春分等于秋分大于冬至，所以答案是 D。哎，答案是 D。再讲一次哦，仰角是什么意思？仰就是仰，把你的头抬起来，这件事情叫做仰。OK， 仰。所以你越往上看，角度就怎样，你的仰角就越大，所以夏至的时候是最高，为什么？因为夏至的时候会在你的头顶，你的头要转90度， OK， 你要抬头抬90度，所以夏至是最高，冬至是最低，那多少呢？我就不知道了。 OK， 春分跟秋分一样大，这样可以吗？ OK 哈，嘉乐 OK 吗？嘉乐有在写作业吗？有哈，就抄我的就好了，你不用去抄同学的了。OK， 就抄我的。再来第十一题。好，右图中是一年中某天太阳照射在地球上。看就知道这是哪一天，这一天是夏至了，因为它照在北半球上。好，关于甲乙丙三个地点，请问下列何者正确？我们来看哦，甲乙丙是在哪里？我们先把甲乙丙标出来，这是甲。甲是什么？北纬，我就写 N 23.5 度，对不对？乙是什么？赤道啊，赤道就是我们在的地方， OK， 就是零度啦，哎，零度。好，再来丙是，我们来看哦，这是北纬，哎，这是赤道，红色的这条线是赤道，然后甲就是北纬嘛，我就画虚线，丙就是什么？南纬，所以丙的话我就写 S。那通常我们会讲的一定都是 23.5 度，不会讲其他角度了， OK， 不会讲其他度数了，所以丙在这里它是南纬 23.5 度。好，这个时候怎么样？ B A 选项他说当天阳光直射怎样，直接照射在甲跟丙两个地方，错，只有甲一个地方，哎，只有甲，所以把丙把它画掉，画叉叉，只有甲。好，乙这个时候是冬天，不对，乙是赤道， OK， 乙是不对，赤道没有四季的， OK。 我跟你们讲一个笑话好了，那个什么，哎，也不是笑话，我不知道耶，有时候台湾人好像地理学不好，或者不然就是地科没有学好。我以前大学的时候 去台湾读书的时候，他就看到我是马来西亚人，哎，你是马来西亚人哦，马来西亚那什么，马来西亚有，他就说马来西亚什么，他说马来西亚的冬天会冷吗？我说很冷哦，37度，很冷耶，超冷的，37度40度非常冷啊，对啊，然后很好笑，我们马来西亚只有两种季节， OK， 晴天跟雨天，就这样，没有别的了，跟你们一样。好，再来我们来看哦，C 选项他说甲地接近正午，这个时候怎样？哎，他这种甲地接近正午时刻，对呀，这个时候转到这里的时候，甲刚好被太阳直接照射上去，所以这个时候刚好是正午的时候，所以答案是 C 是对的。再来乙，
乙他跟你说是下午时刻，不对，因为乙跟甲刚好都是这样，太阳照射的时候 ，OK， 直接照射在上面，所以是中午的时候 ，OK， 两个都是中午，只不过怎样，甲会比较热，因为太阳直接照在他头顶，乙也是中午，只不过他没有那么热，因为太阳会比较倾斜的照射在上面，不是直接照射，所以答案是 C。乙地应为 ，OK， 改一下，乙地应该是 中午，它不是下午，也是中午，所以答案是 C。再来第十二题，而且还有多少题？哦，快结束了，剩三题耶。来第十二题哈，他说太快跟我讲哦 ，OK， 来不及，真的来不及，你就去看影片。再来第十二题，他说右图是地球绕着太阳公转的图，甲乙丙丁四个位置。OK， 他说下列叙述从北回归线上观测太阳的运动轨迹。OK， 哦，这个你就要去想象一下了。OK， 去想象一下了。OK， 首先哈，我们要知道，你要稍微想象哦，在甲的时候，因为他说在北回归线上。所以在甲地的时候刚好是什么夏至，我就在那写夏 OK 夏至，所以丙就是什么冬至，我只要记得这两个地点就可以了。 OK， 什么意思？他说当地球运行 A 选项，我们看地球走到甲位置的时候， 此时太阳怎样，当日由东偏北方升起哦，这个我们要看图看那个，哇，这个有点，可能对你们来说有点困难。OK， 我们看这个图哈，早上的这张图，哎，这张图很重要。这张图，好，我把它先擦干净一下。好，来，我们来看哦，夏至的时候是怎样？夏至是这一条，夏至的时候是最右手边这一条线。夏至的时候是最右手边这条线，你一定要看这个图啦，你没有看这个图，你刚刚那一题不会写。来，夏至的时候，太阳升起的时候是怎样？东，你看哦，这边是东 ，east， 南在这一边，西在对面，北在这边哦。OK， 冬至的时候太阳升起的地方是不是东偏北一点？懂我意思吗？东偏北一点，所以第一 A 选项我们就知道说，哎，东偏北的地方升起，所以 A 选项是正确的。OK， 再来，他说地球走到乙位置的时候，当日太阳会怎样？太阳由什么地方升起？请你改一下。正东方，为正东，因为 你会看到在这边太阳升起的地方，春分或秋分的时候它刚好就是在正东方升起。 OK， 那冬至就是偏南嘛， OK， 偏南，就以此类推，所以改一下这里哈，由当日由你就把偏南改掉就可以了， OK， 东方升起就可以了。好，所以 B 错。 C 他跟你说运行到丙位置的时候， OK， 太阳由 C 由 C 的哈，不用看都知道是错，太阳怎么会从 C 边升起来呢？对不对？对哈，看到有 C 的哈绝对错了，怎么可能从 C？ OK， 太阳只会从东边升起哈。 OK， 所以改一下，到丙位置的时候应该是我们这边自己改哈，丙位置是东至，所以它是由东偏南 ，OK， 东偏南的地方开始升起。再来到了丁就是怎么样？丁就跟乙一样嘛，都是丁跟乙是一样的哈，他们是阿邦阿弟 ，OK， 一样的，所以由怎么样？一样是由东方升起，所以改一下东方。给东方升起，所以错，所以答案只有 A。
哇，这样就一节课快讲完了。OK， 好，自己改一下哈。那再来最后，赶快我把这个讲完。第十三题，他说住在某地的小轩，持续一年去观察太阳正午的时候天空的位置，他发现哦，有两天太阳会在头顶正上方，所以依照此结果，他去推断说，他居住的地点最接近哪一个纬度 ？OK， 什么意思哈？有两天太阳会是在他正中，正头上。可是我们刚刚看这个图片，你们就知道，我们说过夏至，如果在台湾 ，OK， 你在嘉义的 23.5 度的时候 ，OK， 夏至是最长的一天 ，OK， 白天最长一天，也刚好是怎样？你的太阳会出现在中午的时候，太阳会出现在头顶上的时候 ，OK。如果你是在 23.5 度，就只有一天。可是如果你是其他度数，那就可能有什么？有可能有两天。所以应该是什么呢？看一下啊，所以啊，应该是第十三题。看看答案是什么？答案应该是。A，OK，A，为什么呢？我们来看哦，因为如果是嘉义的话，只有夏至那一天会怎样？你会太阳出现在正中，夏至一天而已 ，OK， 一天不会是两天 ，OK。那你会注意到新竹 24.5 度跟25度都怎么样？都大于 23.5 度，所以他们不会有一天是太阳出现在正，它的。不会有一天是太阳出现在他头顶上的那一天，不会。OK，C 跟 D 都不会，只有更低，就是22度，小于 23.5 度，它才有怎样？才有机会，就是有两天太阳会出现在他的头顶上。OK， 这个有点难了。OK， 这个可能要花很长的时间，有时间再跟你们讲。OK， 有时间我再花时间跟你们讲。好，最后第十四题。好，最后一题哈，他说，右图位于北回归线上 ，OK， 记录春分、夏至、秋分，还有冬至这四大节气太阳升起的方位 ，OK， 下列哪一个叙述是正确的？好，一样嘛，地平线有没有看到哈？这边还有写字，可能不是清楚，这边还有写一个北，我有在旁边写一个 N， 这边有写一个南，这里我写一个 S。OK， 好，我们刚刚已经知道了，夏至的时候，你的太阳会怎样？东偏北，所以甲就是夏至。OK， 再来，丙是什么？丙就是冬至。那乙就是什么？乙就是春分或秋分。OK， 好，所以答案是什么？来改一下 ，A 选项他说甲癸己这天是什么？改一下，改成夏至。好，再来 B 选项，他说甲癸基以地平线交接处为正东方，不对 ，OK， 正东方应该是在乙这一边 ，OK， 正东方应该是在乙这一边，所以把甲改成乙。哦，教师节这一天太阳升起的方位会在甲乙之间，哇，这个很无聊哎，教师节那一天是几月几号？9月28号日。我一直没有办法习惯这一天了，为什么？台湾的教师节是9月28号，马来西亚的不是、欸、印尼的也不是，对吧？对啊，这个很奇怪，算了啦，他讲9月 20, 他这个教师节是台湾的啦，9月28号 ,OK, 我们就迁就他一下 ,OK, 迁就他一下。好，教师节这一天太阳升起的方位会在甲乙之间，我们就要知道、哦、教师节那一天是9月28号。请问过掉夏天了没有？已经过了嘛，夏天大概六月到八月这个暑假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已经过掉夏天了，所以它应该是大概秋天的时候，秋天正要怎样？正要迈入冬天的时候，所以我们就要知道
太阳这个时候会出现在怎样？秋天跟冬天之间，所以乙跟丙之间，所以答案应该是什么 ？D D 选项，这样可以吗 ？OK， 那习作就讲到这里。